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社区好新闻，我是赖昌邦。接下来透过镜头带您快来关心街头巷弄的温馨大小事。市府观光局宣传永安、弥陀、梓官和茄萣等滨海四区旅游，今年特别规划高雄海线潮旅行系列活动，除了透过行程安排介绍各区私密景点之外，还邀请到饭店主厨将当地的食材创意入菜，希望借此推广高雄在地的海鲜美味。新鲜的永安石斑刚送到，主厨立刻用纯熟的刀工料理入菜。永安石斑清蒸鲜嫩，用在西式汤品上同样也能够吃出鲜甜滋味。主厨备好配料，倒入鲜虾、蛤蜊，每一会儿功夫就是一道好吃到不行的浓汤。鱼货都是还蛮新鲜的，渔船现捞之后，我们就马上去挑选。那不管螃蟹、石斑鱼、虾子，还有包含龙胆石斑，都是还蛮新鲜的。那我们就是现捞现上，有点像是产地直销这个方式。那马上捞，马上煮。最新鲜的呈现，这样。饭店主厨使用高雄在地食材，分享烹饪诀窍，而这也是观光局今年大力推动的海线潮旅行的重点之一。不论是永安石斑、弥陀虱目鱼，或是梓官、茄萣海鲜等，选用在地的新鲜食材，在家就能够享用海味盛宴。永安是阮石斑鱼的故乡，因为永安的产量目前占全国内底是四分之一。不但是安尼时阵哦，阮遐所饲起的鱼啊，是用钻石水饲起的鱼啊，尤其即阵啊，所饲起的鱼啊，非常非常的好食。哦啊，欢迎大家的时阵哦，来阮永安食石斑鱼。除了介绍新鲜海味，让民众大快朵颐之外，观光局还规划深度旅游，将滨海四区私房秘境大公开，再结合当地的文创特色及 DIY 体验，让游客来到这里能够收获满满。其实大家都知道，讲到茄萣就会跟两个字连结，叫做湿地。所以我们把茄萣这一条线定位为生态旅游，所以生态茄萣呢，包括我们的二人溪，还有我们的茄萣湿地，都是欣赏我们大自然一个非常好的地方。所以我们这四条海线的潮旅行呢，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活动带给大家，不是到了海线不是只有采买海鲜而已，我们还有很多深度旅游的地方。观光局今年规划高雄海线潮旅行，希望能够将滨海四区的在地产业文化及海鲜美味介绍给大家，而看看桌上摆满令人垂涎欲滴的各式料理，似乎也成为这趟旅程的一大保证。社区好新闻，李佳龙、王思武采访报道。鼓山日照中心设置在古岩国小内，中心有位长辈原本就是这间国小毕业的，虽然学校的环境已经整个改变，但是能够重回国小校园还是感到很亲切很开心。另外中心还有一位智能障碍者，也会帮忙照顾长辈，在这里也找到他的自信心。在照顾专员的带领之下，长辈们一早就先做晨间运动，让身子筋骨活动开来，这样手脚都比较有力气，走路拿东西都可以自己来。长辈最怕的就是跌倒，跌倒后续的风险就会有很多的问题出来。那他来这里，我们帮他增强运动，然后慢慢的增加他们运动的强度，达到他们可以活化身心，然后也可以维持他们的身体机能，对他们来说都是很棒的。日照中心的长辈虽然有些失能失智，不过总比一个人待在家里，退化速度反而会更快。才几个月的课程，长辈的老化速度都明显减缓。全身都动到了。全身都动到，会不会很困难啊？不会啦，因为有电视看啦。第一个礼拜看到他前两天、前三天都说哦，我不行，我不行。后面慢慢看到，他甚至可以举起，可以帮忙搬椅子，这种比较有重量的东西，他都可以帮忙协助我们。这对他们来说，身体都是一个很大的进步。这间鼓山日照中心是利用古岩国小厨房改建的，长辈来日照中心就像来学校上课一样。像这位龚奶奶本来就是这间国小毕业的，来中心活动学习，感觉特别亲切，也很开心。我是第九届啊，第九届，好像是43年的吧。以前的教室啊，是日本人留下来的仓库，主任还带我去参观，不一样的操场了，但是就是有了。另外，这位薛小妹因为智能障碍，家人没有办法好好照顾她，来到日照中心和长辈相处，反而能够帮助照顾长辈，她也做得很开心，很有成就感。后背扫，上厕所，还给带遐淋茶，等遮坐，
稳做稳当，开杠，找到他的自信心，他是被需要的，对，所以他在这里，他姐姐也说感觉出来他的快乐。日照中心利用学校空间照顾社区长辈和身心障碍者，让家人可以放心的就近将长辈送来这里接受良好照顾。在高龄社会来临之际，学校和社区融合在一起，创造双赢。社区好新闻，李义清、赖昌邦采访报道。突如其来的大雨曾造成路面积淹水，而道路侧沟保持畅通将是雨水是否能够快速排除的关键之一。因此环保局的清沟班每天都会轮流前往各里进行水沟淤泥清除的工作。虽然人力吃紧，工作又辛苦，但是他们还是尽力的做好自己的本分。掀开水沟盖，按下按钮，气功班人员先用细管子加压水柱，将水沟的淤泥冲散，再用粗管子将淤泥吸回。每段水沟都要来回清两次，才能够确保水沟干净，没有阻塞。淤泥把它清起来，然后让水沟能够流畅，好，那它就不会到，有下大雨的时候，它就不会就积水。一条沟的沟段30公尺，我们大概都会做两次的清淤的一个工作。在淤泥吸回的过程中，老经验的班长如果发现有大型异物，就得让清沟车停下来将异物清除，以免卡住故障。遇到水沟容易积水的话，还会顺便同药以预防登革热。还要捡起来，不然进去的话机器会坏掉阻塞。冲洗完之后，我们还会再来消毒，因为我们会看状况。如果沟里里面是有羊沟的话，我们就会跟着后面来投药，或者是说做一些残药性的水喷。道路旁的水沟平时并不显眼，不过到了下雨时就能发挥排水功效。虽然清工班人员有限，但他们还是发挥小螺丝钉的精神，不断地进行水沟清淤工作。那目前我清沟班的人数是只有9位，所以要负责清沟还有消毒。说起来是人力上是比较吃紧，但是同仁也都是尽心尽力。有啊，有帮助啊，因为水沟下雨天下久了，然后会堵塞什么。那环保局也不错啊，来帮我们清一清，这样可能大白天清除淤泥，除了得忍受异味之外，下雨天清沟班更是要出勤工作，因为只要水沟保持通畅，雨水就能够迅速排除，为减轻水患尽一份心力。社区好新闻，潘志光、赖昌邦采访报道。修个短袜又重口味是一般民众对于便当自助餐店的印象，但是在三明区有一间新开幕的异国料理自助餐厅，业者强调是以高级橄榄油烹调，每餐提供新鲜食材，希望让每位客人到餐厅消费都能够像回到自己家一样安心享用美食。餐台上以瓷盘盛装着各种菜色，有当季时蔬和各式烤肉、牛排和炸鸡块。这间自助餐厅看起来和一般便当店不太一样，从点餐区到结账柜台，华丽的空间让人好像进入高级餐厅。业者希望提供社区民众高贵不贵的异国美食料理，而且重点是有妈妈的味道。因为就像我们家的厨房一样，我们就是喜欢煮健康的食材，安心的食材，然后洗得很干净，没有自来水，没有味精，没有鸡粉，然后都是新鲜的肉，就让大家能够吃得很安心，就像在家吃饭一样。强调以高级橄榄油做料理，连炸物也是用日本专用油。业者说，不惜成本的经营模式，就是为了打造一个让消费者安心享用的美食环境。虽然赚得少，却已经赢得顾客的口碑。我觉得很清爽，然后很健康，然后吃完觉得就是很舒服，这样子没有负担，身体没有负担。因为在这附近就很方便，然后也住在这附近，对，然后就都习惯来这边吃。固定的菜色有美国烤牛排，菲律宾烤猪肉，土耳其烤鸡，那日本青鱼。那这个像青鱼就绝对不会是咸鱼，它都是急速冷冻真空包装的，吃起来就一点都不咸。
在厨房忙着烤肉的是菲律宾籍的老板，卸下围兜的他可是一位大学教授。老板说，当年他和妻子在土耳其旅居期间，亲眼看见许多叙利亚难民生活困苦，两人主动提供协助。回到台湾之后，仍然持续着这份爱的行动，希望让来到店里用餐的消费者能够品味到充满爱与希望的美食。社区好新闻，张世明、黄兰君采访报道。乐活宜居，美丽港都，社区好新闻，关心社区大小事，看了好新闻，自然就有好心情，赞！乐活宜居，美丽港都，向你推荐社区好新闻。看了社区好新闻，一定有好心情。社区好新闻，赞赞赞！乐活宜居，美丽港都，社区好新闻，关心社区大小事，看了好新闻，自然有好心情。继续来关心社区好新闻，带给大家哪些好新闻？根据统计，每年升帐大专生毕业之后顺利进入职场的比例只有30%左右，可以说面临很大的挑战和困境。为了协助大专升帐青年顺利找到工作，高雄市今年创新推出职涯探索营，除了实地参访企业，也学习求职面试的技巧，勇敢踏出求职的第一步。十多位大专生长青年即将踏出校门到职场找工作，为了帮助他们的求职路更加顺利，由高雄市劳工局和生长团体联合总会合作举办的职涯探索营首度展开，除了规划各种学习课程，也教导求职面试技巧，希望让大家在找工作前增加竞争力。那董事长他们都愿意帮我们去辅导这些孩子，然后会教他们怎么去应对，要去应征的时候怎么的态度，那可以训练他们更多。那这是我们总会一直希望做的事。你喜欢画画的话，你可以找什么样的工作？就是画那种 sketch up 那种景观设计那种工作。对，有在选，因为专题就是做这个。上这样子的参访课程高不高兴？高兴，这派有帅哥美女。想不想要出来工作赚钱？想。特别的是，营队也到企业实地参访，为了表达欢迎之意，业者还请员工现场一曲，带动现场气氛，也拉近彼此的距离。位于前镇区的这家民营出版社已经在地方深耕40年，目前聘用3位生长员工，也是公司的资深员工，在公司服务超过15年以上。总经理杨伯明表示，只要社会愿意提供机会，憨儿们的表现一定会让大家惊艳，对其他员工也具有启发爱心的作用，让职场更和谐。他们在这里已经17、18年了，那他们表现很好，那我认为最有意义的是他让公司的同仁愿意照顾他们，那也看到他们的成长，这个是让我最高兴的。憨儿他们本身对比较重复性的工作，他们的专注力其实是蛮高的。对，那一般人可能会对这种重复性的机械性的那种动作会比较没有办法做那么久，可是对憨儿他们来说的话，他们其实可以。对，然后专注力是没问题的，然后效率也是很棒的。根据统计，每年顺利进入职场的大专生障青年大约只有30%左右，可见身心障碍青年在求职过程面临许多的困难和挑战。市府除了积极协助媒合适当的工作机会，也希望透过营队活动，让生障青年更贴近职场需求，勇敢踏出求职的第一里路。社区好新闻，张世明、黄兰君采访报道。有句话是自扫门前雪，这在左营区新上里的一栋大楼里是绝对不可能成立的，因为在管委会的号召之下，邀请住户加入认养绿化的行列。如今大楼内外草木扶疏，环境相当美丽。里长王英化也呼吁里民一起加入，让大楼不再是水泥丛林，而是充满人情味的绿世界。
王妈妈弯着腰把刚从苗圃带回来的花种到花圃里，顿时小小空间显得绿意盎然，心情也跟着开心起来。原来大楼管委会邀请住户投入认养绿化行列，生力军纷纷加入，一起把环境变美丽，难怪王妈妈笑得合不拢嘴。在这里已经二十几年了，这里邻居都很好，很和乐，所以我就喜欢哈。安尼乌白蒙蒙嘞，啊乌白静静，啊大家都足欢喜的，嘿，啊就很高兴啦，啊就我就有这个信心哈，啊就大家也陪我这样子种花。发现这一栋的社区居民哈很用心哈，他们一个人认养一个区块，然后去动手去除草，然后去维护这个环境，然后甚至于去买花草来种这样子。我们觉得这样子很值得推广。正如里长所说，相较其他大楼绿化管理的方式，这栋位于左营区新上里的美景大楼是里内第一个由住户主动发起的认养典范，期待有更多大楼学习跟进。那我们的前院的花圃，或者是包含我们后院的兰花园，包含芭乐园，还有百香果园，那都是我们住户自动自发的去来发起这些活动。很多居民跟我们反映，希望能够有都市农田这样的生活，那其实都忘了自己家中有中庭这么美丽的一个绿地啊。如果大家能够发心，然后大家认养一块，然后来做一些退休生活的规划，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活动，一个休闲。大楼开放式的中庭花园和挑高的双边大门，给人高贵不贵的优雅亲切感，和一般大楼对比，更能感受出与众不同的特色和美感。我想这是这一里里面比较少见的开放式的中庭。那我想说这一部分的花园，还有这边的花草绿地，都是提供给外面的人很能够来亲近我们这栋社区，让我们这栋社区的感觉更加的有生气蓬勃。美景大楼除了前面有丰富的花草植栽，穿过中庭后方的花圃，与其说是花园，更像是快乐农场。瞧芭乐树上的芭乐已经结实成熟，这都是居民乐于投入的丰硕成果。原来想在大楼丛林里享受园艺植栽，一点也不困难。社区好新闻，林廷阳、罗少君采访报道。为了帮助有二度就业需求的妇女朋友，台湾柏林协会长期开办家事管理员和家事陪伴员的培训课程。完成培训之后，协会将会媒合到有需要的家庭服务。由于工作弹性、收入稳定，每次开班都受到妇女朋友的高度欢迎。接受专业培训担任家事管理员的林小姐，服务年资累积已经有七年，对于能够再度重回职场，有效率的安排自己的工作时间，同时获得一份稳定的收入，林小姐觉得很开心。我们的课程有就是比如整烫啊，或者是烹饪啊，还有清洁工作，这三大项吧。我应该是从我们这边出去以后，离去以后，我的工作一直做到现在，所以几乎应该是说满班的状态了。所以只要你认真做，我相信他们都看得到，他们舍不得你走的。和林小姐一样接受培训投入职场的还有这位胡小姐，目前一个月服务的时数达到满班，相当于有3万多的收入，让她能够兼顾家庭和工作，减少生活的经济压力。因为电子工厂照顾小孩比较不方便啊，这个工作就中午休息时间跟晚上休息时间刚好都可以配合小孩周休日。譬如说老人家他没办法打扫，那可能有一些是那个妈妈职业妇女，她可能在家里就没办法打扫，那我们去的话会互相帮忙。就比如说她没办法做，或者身体不适还是没时间做，我们就去帮她做。为了帮助有二度就业需求的妇女朋友重返职场，台湾柏林协会长期开办居家陪伴员和家事管理员课程，透过专业的膳食烹调、家庭打扫和衣物整理收纳等130个小时的实务学习，并且通过遴选后，就可以透过协会的安排，媒合到适合的工作环境。那当然基金会督导他会去沟通他的一个内容，还有一些服务的需求等等，这些都没有问题。完了之后，督导是带着我的家管员一起到现场去看环境，好，然后跟使用者沟通一些细项的东西，那才完成。因为中间有要顾小孩，我生了第三个，
对，所以我就有一段时间是没有上班，然后我再重新思考说我要在做什么工作是我可以马上的，因为小孩子要衔接要上学了，我就可以出来上班了。根据协会的统计，包括家事管理员和居家陪伴员课程，每期招收约30名学员，到目前为止已经累积有50多期，每一期顺利媒合就业的妇女朋友高达90%。为了回馈社会，成员更组成志工团队到机构服务，传递温馨。协会也欢迎有需求的二度就业妇女加入培训的行列，再次享受工作中的成就感。社区好新闻，李正道、黄兰君采访报道。高雄市消防局为了提供民众多元报案的途径，设计出119 APP， 希望借由 GPS 定位功能，提供报案人所处位置的精准度，方便救护人员可以在第一时间抵达正确的位置，争取黄金救援时间。一年下来有数万人下载，不少民众也从中获得很大的帮助。高雄市119 APP 推出一年多，吸引数万多人下载，不仅操作方便，最重要的是透过 GPS 定位，消防局人员能在第一时间掌握报案人所处位置，迅速抵达求救现场。有的还会说啊，我就在一棵大树的旁边，我旁边有一颗大石头，白色的大石头，我们还是找不到它。那去年我们高雄市政府消防局有研发一款所谓的高雄市119 APP， 那经由民众他下载这个软体 APP 安装之后，他在报案的同时，我们马上就可以定位出他正确的位置。APP 设计简单明了，分为火警、救护及其他等快捷按钮，除了有语音报案，关于所处位置没有讯号，也能发送简讯或是拨打112，一样能将求救讯息传送到119报案平台。如果你手机的讯号如果一般正常的话，它是可以靠4G 把讯号传出去，那没有 4G 的地方它会靠 3G 嘛，那如果你那个地方是完全都没有讯号的情况之下，你可以尝试打12也可以，那他也会帮你转到其他家的有基地台的业者帮你转出去。不怕一万，只怕万一，苏玉明呼吁市民踊跃下载119 APP， 对自身安全将多一层保障。那我们去年有成功引导民众，总共有一整年有147件，那有67件是成功引导民众，靠这个软体去定位出他位置，然后包括我们的搜救人员找到他，或者是说他因为紧急，比如说心脏病发，他还没叙述完他的名字，就是还没叙述完他的地址之后，他可能就已经没办法再叙述了。那我们就是用这个定位，然后我们救护车很快速的到达他的处所。不论身处何地，发生紧急状况时，只要按下119 APP 报案服务，就像多了一层保护网，因为消防人员很快就能抵达，提供必要的帮助。社区好新闻，王思武、罗少君采访报道。上传打卡 IG 成为许多年轻网美的最爱。高雄一间饭店最近重新装潢，里头布置一片紫藤花海，吸引许多网美争相朝圣。乍看之下，紫藤花犹如串串紫色风铃，不论从哪个角度拍过去，都十分美丽浪漫。拍美照放 IG 最能吸引年轻人目光，而高雄就有这么一间饭店打造浪漫紫藤花墙，吸引年轻人争相来朝圣，少女心也大爆发。紫藤花海乍看之下像极了一串串紫色风铃，吸引许多年轻网美慕名而来，争相捕捉自己跟紫藤花的美丽交汇。饭店咖啡厅重新装潢，里头亮点就是这片紫藤花。不论是网美或是 IG 控的女孩，无不被这浪漫景象深深吸引，拿出手机就拼命自拍。因为粉紫色的紫藤搭配这面灰墙粉椅，怎么拍都很美。它这间餐厅本身就在那个饭店里面，然后我们一开始可能以为说价格会很贵，可是并不会。然后它的那个室内设计有绿叶墙啊，然后还有土耳其蓝的椅子，还有那个紫藤花的一个拍照墙，都很符合我们期待，蛮推荐的，而且餐点 CP 值都很高，好拍，然后又蛮好吃的，不只是漂亮，餐点也很好吃，然后价格我觉得也蛮合理的，CP 值很高，对对对，又可以满足我们的少女心。除了悬吊的紫藤花之外，还有这片立体呈现的白底绿叶墙，随便来个5连拍都很吸睛。1 2 3 4 5，
饭店咖啡厅明亮空间搭配浅色系装潢氛围，再加上紫藤花绿叶墙的加持，每到下午茶时间，网美陆续就位，点上马卡龙或是草莓蛋糕，都能开心一下午。想在这么浪漫的紫藤花下拍照打卡吗？不妨跟着这些网美的脚步，带着手机相机，保证怎么拍都很梦幻。社区好新闻，王思武、罗少君采访报道。庆年港都农民历带您快来关心明天运势究竟如何。明天是国历的10月2号星期二，农历8月23，适合祭祀、沐浴、破屋，不适合入宅、出行、栽种，冲击煞西方。38岁和98岁的民众，请您要特别注意了。以上就是今天的社区好新闻，感谢您的收看，也祝您平安顺心。我是赖昌邦，我们明天再会。